花莲光荣博物馆当中收藏了一部具有百年历史的 LCK31 蒸汽火车头，但受到岁月洗礼，呈现出斑驳情形。为了延续车头所承载的历史记忆，博物馆这次特别把老火车头送往彰化进行整修，并且在园区内结合12生肖的石雕意象，打造出一个全新的开发空间，提供给行经台九线上路过的民众休憩的新选择。老旧不堪的蒸汽火车头在工程团队的翻修之后，如今已经焕然一新，摆放在光荣博物馆全新打造的开放园区当中，吸引到火车迷前来拍照留念。因为觉得这很有纪念性，这种火车现在已经看不到了吧？对啊。然后你看这个车厢跟这个火车，我们应该都是翻新过了。它是在外面当招牌的时候，它还是旧旧的，它现在是来翻新过，所以觉得不错啊，因为能够保存下来这样子。光荣博物馆为了延续这部 LCK31 蒸汽火车头的百年历史记忆，特别在台九线旁结合12生肖的石雕意象，打造出一个全新的开放空间。而在广场中还有一间咖啡厅，希望可以提供民众一个休憩的新选择。将来光荣园区会走向一个开放园区，那目前呢，我们把围墙拆掉，开放了大概500-600平的空间，那将来作为这个迎宾在台九线旁边这个迎宾来使用了，那以后呢，开放园区的规划呢，这边会做一个月台，这个旧的月台的部分呢，我们会把它做成一个舞台，然后那个草坪呢，大家到时候可以做一些草地音乐会啊，说办一些户外活动，那棚架区呢可以做一些市集，那原本修复的老火车头呢，我们就放在一个蛇纹石的一个巨石的一个上面，那这个原本的南岛剧场呢，我们将来会活化，把它作为一个公众使用的一个室内空间。光荣博物馆在今年春节期间推出了许多相关优惠，也欢迎有兴趣的民众可以带着家人朋友前往一睹百年蒸汽火车头的历史风采。记者徐丽琴，新的乡报道。